卷起衣袖，手持铲子，县长潘孟安和民众一块在农科园区种下包含罗汉松、大头茶、水黄皮、懒人、无患子等十一种，共2240株的树苗。活动吸引上百位的民众热情参与，期待未来空地变森林，增添一处绿地公园。来体验一下这个种树的活动，那一方面也是希望说，透过这个活动让大家知道说，我们能够环保、节约、节能、减碳这样子，然后也透过这个植树让大家体验说，我们这个种植的这个辛劳。今天的天气相当晴朗，民众不畏烈日，开心种树，体认节能减碳的重要性。屏东林管处长张伟仪表示，3月21号是国际森林日，希望在这个节日透过植树活动，让大家都能实地种树，亲近森林，并且提醒民众森林的重要性。森林它除了提供这个森林植物产物，它除了当作燃料提供能源之外呢，其实它有很多的相关的一些的产品啊，可以来发展变成一些木质燃料或者是其他的燃料呢，它来提供这个相关的能源，而且它可以将太阳能吸收，然后储存在这个体内，变成是一个燃料来供大家使用。所以呢，森林是个森林呢是个所谓的资源之母啦哈。县长潘孟安则说，春暖花开的三月春季，舒适宜人的气候最适合万物生长。从3月12号的植树节到整整三月都是植树月，期盼民众透过亲身参与植栽造林，唤起关心环境的责任心，一块携手守护家园，为地球做好事。我们期待今天在国际森林日里面，从3月12号的植树节开始，这整整三月呢是植树月。尤其呢，很多专家也一直在提示我们，4月份以前都是移植移木植树呢最好的季节。我们期待呢，在今天国际森林日的植树呢，这为农科下一个10年呢，我们再来一起来见证。今天现场除了植树活动外，还准备了七里香等6种，共800株的苗木送给民众，呼吁大家在居家环境中多种树，为减缓全球气候暖化尽一份心力。更规划了国产木材 DIY 活动以及植树教学，说明植树的方法以及树种的生态习性，同时强调维护树林的知识，透过专人解说，让民众能够建立正确的护树观念，让现场种下的每一棵小树苗未来都能够实现成长茁壮。屏东新闻蔡丽华、魏德伟采访报道。